山东龙口海边唯一的一个独栋别墅的一个小区哈。这个小区是咱们海边可以说是最高端的一个小区。真的，我一到这个小区哈，我就想笑。我想一想啊，就感觉到自己好像在这里拥有了一套独栋别墅那种感觉，想一想都感到特别的幸福。320多平的，地上3层，地下1层，一共4层的一种独栋大别墅，独门独院。旁边那面我们看，来往那边看，看那个高楼了吗？那就是咱海边可以说比较高端的小区了，国林海岸。它楼下就是沙滩，旁边啊楼下就是大海，旁边还有沙滩，可以说是离海特别近。而且这个独栋的这个小楼，你看哈，楼上的2楼和3楼啊，还能看到大海。门前呢都有这个红砖铺的呢，就是咱们自己家的一个停车位。咱上房子去看看哈，这个房子我感觉应该就是我们家的了哈。带你上我们家去参观参观，走。哎，有天有地啊，这就是我们的一个入户门，请。毛坯房，天有点黑了哈，来的有点晚。这个地下呢是一个咱们的一个这个叫地下室，还是方方正正的，得房率特别高。房特点啊就是1、2层是挑高设计的，7米到8米的一个挑高。1层的面积呢并不是很大。我们看这边有一个客厅，里面是2个厨房加上一个卫生间。啊，这就是1楼的这么一个格局。旁边呢，您这个地方还可以砌个炉子哈，平常冬天还可以烧火，烟囱都给您留出来了。标准的乡村式别墅啊。这头是我们的一个花园啊，我们的花园的一个叫什么呢？一个花园门。花园呢需要我们自己打理，高端别墅嘛，所以说需要我们自己动手来打理。面积不是很大，整个花园围起来呢，大概能有70、80个平方，因为东西两侧呢都是空地。看那边邻居人已经围起来了哈，小院子、小亭子做的还是非常不错的。我们进屋，然后上2楼去看海，上3楼去看海啊。2楼、3楼都能看海。这个房子我一定要把它拿下。来，摄影师在前面走吧，小心楼梯哈，没有扶手。一共目前来说是4个卧室，然后卫生间是1个、2个、3个、4个，4室4卫的啊。我们也可以再增加成5室的。这就是2楼，一上来正对面那面是我们的一个卫生间，这就是明卫了啊。然后这面小心后边啊，别掉下去。这面是我们的一个观海的一个卧室，欧式建制，所以说它是3个窗户。然后再往这面来呢，是我们的另外一个卧室。我们看，可以做书房。这个2楼呢。就已经可以看海了，门窗呢都是断桥铝的门窗哈，质量非常不错啊。矮了点哈，3楼观海效果更好。我们看这面这块就是咱们的大海了，树下面呢是以前的这个蒙哥马利高尔夫球场。夏天的时候这片景色还是特别不错的，因为整个树木啊特别的这个颜色很丰富。来，我们上这面来看看。这个位置啊，这个位置就是我们1楼和2楼的一个挑空的一个位置。如果说你卧室不够用，这边呢我们可以打上一个地面，也可以变成一个大的卧室，而且甚至是2个卧室。旁边呢，这边是我们另外的一个算是南向的卧室，有一个南面的一个小阳台。我们上阳台里去看一看外面的景色，从高处啊，这就是小区的刚才我们进门的地方。离着小区的大门口也比较近，也是比较方便。对面呢都已经住上人了。来，我们接着上3楼。来，摄影师，你往3楼走，我把门窗关一下。楼梯都已经浇筑好了哈。房子还有一个地下室，地下室做一个酒窖茶室，特别的好。因为太黑了啊，地下室我们就先不去了。这面我们看，这是3楼，来，咱们看看3楼的观海效果。你看3楼哈，在这面往这边看，观海效果就非常不错了，是吧？整个海岸线都能看得清清楚楚，离这海呢大约这个直线距离啊，我目测也就是200-300米的距离。旁边还是永文河，那面呢是我们那个叫国林海岸的一个高端项目，那是它的物业会所，和我们这个小区呢也是非常的近的。来，再去看看其他的房间。312平独栋大别墅。这个楼上呢就是一个套房的设计，可以说是咱们的主人房。这里是我们的一个大的一个房间，那边有阳台。看这面呢，它的特色呀是那边有个套间，套间旁边这头呢是我们的一个卫生间。卫生间门口这块我们可以做成一个叫这个衣帽间啊。然后你看这个大的卫生间，
我们曾经这个房子样板间呢，设计成了一个非常大的一个浴缸哈，就感觉有点像小游泳池的那种感觉，很大，这个很奢华的一个卫生间。我们看它旁边呢还有一个小套房，可以做我们的平常的一个小书房来使用。阳台非常多，这个房间，你看这是一个小的一个套房，然后这面呢是我们的一个小阳台。这个小区夏天的景色特别好，你看这面还可以看到一个夕阳的那种景色，非常的漂亮。这就是山东龙口东海旅游度假区312平4室4卫，带着一个地下室的一个独栋别墅，也是我梦想中的一所海边的大房子。你喜欢吗？来吧，一起到龙口海边度假吧！关注重点说理局，带你了解更多龙口好房。